第二次去天外来物登船，北京鸟巢的瓢泼大雨让我与老薛的见面更加难忘了。真诚的他，真的永远值得。早上好呀，好困啊！我定了8点的闹钟起床，用的这个茉莉龙井牙膏。刚刚还倒2个泡沫浆，看看是什么？是4盒罐子蛋糕，还送了一个这个甜品勺。这个是那个榴莲雪糕，我之前在超市买过一根，这个特别好吃。还有一个榴莲冰皮月饼，今天选这个吧。哇，好冰啊！家人们，给你们看昨天刚买的新手机，上岛啦！我买这个手机是做了很大的心理斗争的，在纠结要不要等16，然后又在纠结买哪个颜色，买哪个型号。15PM 一体拿下！主要是我现在这个12真的不太行了，争取用它给大家录出更好的视频。还没有壳子呢，一会儿我得先去买个壳。这是肉松碱水棒，这个我真的超爱吃，我已经吃完2箱了。看起来肉松真的很多哎。早饭已经简单解决了，现在我要快速化个妆。刚看到有很多残渣都被竖出来了，直接来换头吧。变身，今天的妆还是很不错的，配的是这个3部曲的假睫毛，我觉得这个也好看，长这样的。这个质感就像果冻一样，在嘴巴上不灵不灵的，我觉得还不错哎。耳环带正，今天就长这样。今日反凹这个。出发吧，出发吧。家人们，我要疯了！我花40块钱给我们2个定制的鸟巢专属票，我竟然没有带，我太难过了。你们知道我还专门带了什么吗？我都能想着把它带着，然后2张票我没带。这个是当时在天津的时候看的时候买的。你证明了我的快乐，可这世界已没有光。编了一个侧马尾。人世无干渴，这个天看演唱会也太热了吧！只有你是天蓝色。超级热，我都被热傻了。你想听我？你想我的太突然了，我刚好呢又路过了，就开始找你了。你呢？全场。今天太热了，两个人慢慢的心底，只是他们慢慢的游戏，有人用一滴泪红颜祸水，有人丢掉称谓，什么也不会。我们也曾会过，借口都好说，可你怪我心脏变作。在我无数次沉默里，我原谅了你的不敢靠近。一句话叫世界都太早，其实我根本没人说，其实我唯一。就剩我们俩，我宠爱你，会梦一笑就万里火海。下一位，爱的那么认真，爱的那么认真，就算有风，就算下雨，反正现在的感情都还没。地球刚刚认识的
天台。看清你的怪咖，有头天就不尴尬。以为我们的三寸感也大，可偏要摧毁所有的不敢。走，明天是一场意外，你要不要来？原谅我可靠，我浩瀚的青春，今天的你的生命，全场准备到你们，也藏着歌不写在你不要的世界里，不如痛快把你忘记。这道理谁都懂，说容易，爱透了还要随意。我是没早有地方能来，望着你不肯后退的眼睛，可以陪你去流浪。等你再一次分我登场，就快要风平浪静了，我避开所有的阻挡。当满天星辰都变成绿色的时候，它就会回来。我们这么久没见，却没人敢聊终点。这里的同学辛苦了啊！虽然我知道你们现在身上有点难受，但是这真的是很少见的一起淋雨的机会啊！哇，好帅！辛苦了，后面的同学辛苦了啊！旁边的同学，你们虽然没有中间的人那么辛苦，但是你们也辛苦了啊！别麻烦了，后面上面的朋友们。的夕阳负责格挡，委屈的感官无法释放。原来当爱放下防备后的这些那些，才是考验。看你和你演出的我，也视而不见。别逼一个最爱你的人即兴表演。什么时候我们开始没有了底线？顺着别人的谎言，被动就不显得可怜。同学们辛苦了，这场雨爽不爽？起风了，起风了。不以为是规则，失去最爱的一个才能记忆深刻。答应我，安全回家，少年们！看满手锣鼓喧天。回家要洗澡，同学好吗？辛苦了。那记得在下一巡之前，如果你要是想我了，你要在网上跟我说什么？开始找你了。全场追，舌头飘了。全场最大声6个字，我。开始找你了。雨过天晴之后送给我了，你就像一切。